哇，餐子都吐出来。老爸再酝酿一下，准备打个窝。上船就晕。竟然可以打。他可能水盆没放对吧？哟呵，哎呦，浪大哦。老爸，你要不要钓？你要不要钓？太轻了，太轻了。这条都不够吃是吧？挺好看。今天带老爸出来钓鱼，我们今天主要钓铁尾。老爸还在晕船，不知道一会儿能不能钓得了。他晕船晕得厉害，我们就早点上。来，现在已经全是鱼了。到达我们打窝的水盆，然后就开始抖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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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了一口没打中。哎，打中。来了，哎，来了，上鱼上鱼。来了来了，上鱼了上鱼了。收太多了，拉一点，不要掰这个。你往外面拉线，你往收太多了，从外面往这外面拉线，你不要硬掰。这一条两个手指头打拉的，哎。来了，全是鱼，除了鱼还是鱼。盘起了，盘起了。哎嘿，好了，好了。哎，看你激动了一下啊，继续下一杆，把那十条跑八条，鱼多得很，都不要怕。今天浪稍微小一点，我决定能钓几次鱼。来口了，哎，这一点一点的，两口把我南极菜干掉了。条啊，每杆都不会落，每杆都有，个头不大，反正就是七八两到一斤。还啦还啦呀，挂一条给老爸去留，给他还一还，一会儿再让他钓。来，还啦，继续啊。老六后面都没口吗？奇怪了。哎，来了！哎呦，天上下南极虾的鱼，钓到一头都是南极虾。好，四条算啥？下去反正就有。这个鱼越钓越小了呢。
怪了，他们都就没口，老六今天都哑火，一口都没有哈、哦。你送上来有没有看南极虾还在不在？在啊，还在。那你是不是水盆没放对？我放六个呀，一二三。四跟五都收一下吧。怎么会没有呢？哟，哦哟，这条是横着挂的吗？哦哟，来，我就知道是横着挂的，挂眼睛上来，哎，瞎了眼了。啊！阿六，你这个不孝子！你带他来钓鱼啊？你爹。你爹在旁边都打我，都打成这样的，你一点我陪他一起打我啊，你一点都不为所动啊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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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不要录他了，太残忍了，等一下春晚都骂，一路又啃了爹，不要录他了。阿彪，你千万不要笑，我们赶紧回家吧，要不然。爹要没了，你看那个摄影强哥，我强哥，你看，老爸可是以前跟爷爷出海出了几十年的，哇，肠子都吐出来，笑得最开心就是你，回家回家回家，钓太多吃不完，钓太多吃不完。钓太多吃不完了，吃不完。啊，来来来，晒收获，哎，也有几条鱼，还要不要去？哎，钓一起。九点没到就上岸。